在我们南方，早上车子第一下启动起来，那个空调吹出来的味道哦，比臭袜子啊，甚至臭屁的味道还要臭的时候，是不是非常让人尴尬的事情呢？那么这个时候我们就会想起来，洗车店、美容店，甚至4S店给我们推的399、599，甚至999的可视空调清洗。那么我今天我就趁着这个真花香分解掉，带大家看一下这个是不是一个智商税啊？保时捷的这款车子可视清洗是根本没办法清洗的。你看一下空调滤芯，从这个里升被鼓风机挡到了，那根本就升不到这个真花箱里面去。那么可视清洗怎么试怎么洗？如果说要拆掉鼓风机去清洗的话，那么大半个仪表台要拆掉，你觉得可能吗？所以我说这个是这个智商税，你应该会认可。要想改善的话，那么只有更换这个空调格，然后车上多放一些碳包、茶叶梗才是根本。